Hello 啊，今天咱们来看一台拯救者的经典通病——花瓶维修极速版。这是一台拯救者的 Y7000 游戏本，故障呢很明显，开机直接就花了。拯救者呢基本上都是配有独显直连的，所以当它显卡出问题的时候，就会出现像现在这样的花瓶。这一款配置是 1650Ti 的独立显卡，看到这个花瓶，可能大家觉得是显存的问题啊。其实并不是啊，虽然说它的显存有一个报错，但这种花瓶呢，十个有八个都是核心的问题。拯救者呢，又是有独有的黑胶技术，所以呢，它的核心比较容易虚焊。既然有烂胸，那肯定有烂地。这是一台21款的 R9000P，同样呢，也是开机直接就花瓶了。这一款呢比较高端，它是3070的显卡。同样是有一颗显存的位置在报错，像这种故障现象又有黑胶技术的加持，直接干核心就对了。修的多了，慢慢就发现规律了。报错的位置往往是四个角对应的显存，因为这里刚好是打了黑胶。由于呢它有黑胶的存在，所以拆核心的时候显存也是必然报稀的。像这种情况就是核心加显存一套全部充值，清理干净焊盘，只好求先装上显存，然后再装核心。装回去之后，散热重新搞一下，再来装机简单测试。只要不花瓶，就算我赢。一般这种小核心的成功率还是蛮高的，基本上都是一次过。OK，开机不再花瓶了。进标识，现在还是独显直连的模式，那就说明焊接的非常成功。后续进系统各种烤机测试也都正常了哈。没啥问题，这种通病没什么说的。极速版维修视频，咱就不说那些废话了。好的，各位小伙伴，又是多日不见。本期视频来水一张七彩虹的显卡，这是一个七彩虹的 RTX 2080 Ti 显卡。显而易见，上机它的故障是风扇不转，指定又是不认。哟，怎么点亮了？能显示啊？那它的风扇咋不转呢？哦。原来这位卡主就是来修风扇不转的问题。好了，那你们现在可以问了，这个风扇为什么不转呢？之前你们老是喜欢在问这个风扇怎么不转，之前呢，那是因为有温控，温度高了才会转。但是它现在我已经通过这个软件把它的风扇转速限制到了80，但是风扇还是动都不动。哎呀，转啊！他奶奶的，为什么不转呢？看来现在这个风扇也选择躺平了。估计是平常的工作太劳累不堪，还是给它拆开来看看吧。这个七彩虹的显卡，这一款用的是公版的 PCB，这个 PCB 很熟悉啊。它的风扇的线是接在一个单独的小板上面的，这个小板在它的背板上面连着，然后这个小板呢是通过一个扁排线接到 PCB 上，可能是考虑到灯光吧，不然的话这两个风扇线是完全可以直接插在这个 PCB 上。它有这个接口啊，先把它的风扇线拔出来，先给风扇单独供电，看一下风扇能不能转。一般来说，风扇很少三个一起坏的，它要坏也可能只是坏一个。没找到供电的夹子，直接拿个烧鸡线将就一下吧。接个12伏，怼到它的供电接口上，正负两根线，风扇可以转。这个接口对应的是中间这个风扇。看一下另外一个线，另外一个线呢，对应的是两侧的两个风扇，三个风扇都是没问题的，风扇通上电之后都可以转。看来问题出在板子这边了。这个小板呢，我刚刚测量了一遍，小板都是好的，上面有供电，风扇的供电12伏是正常的。看来问题出在它的调节上面了。风扇呢是4个针，第一角呢就是它的 PWM 供电调节角了。是由核心控制，核心和接口中间呢有个门电路，门电路出来之后直达接口。这张卡用的是侧边的这个接口啊，但是门电路之前啊，它是直达核心的，也就是说这个风扇的控制电路其实很简单，就是由核心直接控制，只不过呢它的控制信号中间增加了一个门电路的设计，电压就不测了，这个电压指定是没有的。因为它是风扇完全不转，它的 PWM 供电的逻辑就是电压越高，它风速转得越猛。测对立阻值的时候，发现这个门电路的输入角居然是短路的，
它有两个风扇接口，所以呢就有两个门电路输入角，一角二角，短路了已经，这可大事不妙啊！右边这个是短路的，再来看一下左边的这个，我的个乖乖，左边这个也是短路的。那刚刚看点位呢，这个玩意儿是可是直达核心内啊，它短路了，那只有两种可能，门电路坏了，核心挂逼了，大事不妙啊！不过没事啊，它这个问题也是风扇不转，起码还是能开机的，就算是核心导致的。那给它通过风扇搞一个集线器，插在主板上面，风扇还是可以让它转起来的。先把这两个门电路取下来，希望取下来之后阻值可以恢复正常，不然的话真的是核心短路了。漂亮，很顺利啊，阻值直接恢复到正常了，300多。说明核心那边阻值是 OK 的，应该是这两个门电路烧了。说来也怪啊，这屌玩意怎么能烧呢？不容多想啊，直接从料板上拆两个门电路过来。这个门电路在20系列的显卡上面非常的常见，20系列的风扇都是由这个门电路。换完之后，装机，先。简单测量一下，先把风扇接了上去。好的，风扇已经可以自主运转了。现在这样肯定是会风扇狂转的，因为它的核心没有信号输入，不受控制。上机，插主板上瞅瞅。开机，看吧，正常的显卡开机的一瞬间，风扇是会转一下的。然后进了系统，加载完驱动之后。风扇就会停下来，然后等到温度高了又会继续转。进了系统之后，风扇很快就停下来了。现在呢，也不要问我为什么风扇不转。没有，不要问了，他妈这种问题怎么会出现在你的嘴巴里面说出来呀？炫一圈鲁大师，他的风扇就转了起来。看一下最后的跑分，这个跑分肯定是没问题的。因为卡主也说了，它就是风扇不转，温度高了就黑屏；风扇转起来，温度就不会高，也就不会黑屏了。跑了半天测试，甜甜圈测试的话，温度也不会太高，风扇转速也都正常，也会跟着显卡的温度而调节。好，那今天视频就水到这里，收 easy 了。